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12日暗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事态？头先就来报您知。香港民众在今仔日透早继续影响交通，警民冲突拖到校园内，催泪弹甲汽油弹是互相对决。中国媒体报道，台湾民航局拒绝过年加开的航班，民航局否认这款的报道，也强调讲会遵照应规方式来做调查。因为日头火破决，台北市警察局爱赔偿，推警总会真不破，在今仔日也起到行政院抗议。香港伫咧昨昏罢市、罢工、搁罢课，在今仔日是继续来抗争。有网友发起讲破晓行动，也就是透早的时阵，就甲香港真济所在的主要道路拢塌掉咧，连带影响到地铁。想未到了下晡，警民的冲突变更较激烈，范围是拖到中文大学。防暴警察是冲入去校园发射催泪弹，示威者也用装甲甲汽油弹来反击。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也搁再来批评示威者煽动三罢行动，是要让香港失去运作，非常自私。真侪香港的市民就伫咧中环大声喊口号，指控警方暴力，不满因黑白抓人，而且搁对人民来开枪。子彈係可以殺死你哋，咁我覺得我哋一定係要企出嚟咯。如果我哋個個都驚嘅話，個個都唔企出嚟嘅話，根本香港就冇得救。現場的人是愈來愈多，有示威者設路障，而且伫行路面頂蹲裝甲角，要影響車通過。還有人伫咧路中央用物件來點火，警方是用彈催淚彈的方式開始強制驅離。唔那街路亂七八糟，警民衝突的戰線佮拖到學校去，就伫咧香港中文大學2號橋，有真濟防暴警察佮穿烏衫的示威者相並伫咧對射，示威者用物件伫咧橋外口蹲封鎖，警方是壓槍佇戒備，雖望學校的人員有出面要雙方對談，希望講兩邊攏會當退一步，結果無成功，伫咧下晡3點外，警方開始向學校發射催淚彈。現場一直有開槍的聲音，四界冒煙散布，示威者用雨傘來對抗，而且彈裝甲汽油彈反擊，警方繼續挖過來，而且甲真濟人壓制。其他示威者是退去學校的運動場，繼續來等物件。過程當中，佫發生火燒車，學校若像戰場共款。面對外界質疑，警方入去學校執法監視透動，警方回應講一切依法辦事。我哋係唔會容許香港任何一個地方變成罪犯嘅窩藏地。只要有人犯法，警察就會執法。香港伫咧11三罷行動了後，抗爭還未停落來，示威者伫12早起就連續甲香港真濟條幹道砸掉咧，要阻礙地鐵通過，真濟上班上課的民眾受到影響。香港特首林鄭月娥閣一再批評示威者，這種想要香港無法度上班上課的行為，真正是足自私。對於示威者呢啲係想癱瘓香港，造成一個真係好似香港停擺咗不能夠返工、不能夠返學嘅現象，係極為自私嘅。各行各業嘅市民亦都係緊守崗位，唔向呢啲暴力或者係激進嘅行為妥協。因為有真濟間大學今仔日繼續停課，林鄭月娥表示會當了解各學校的做法。不過佢嘛指出，示威者想要香港無法度做代誌，若是政府當安尼決定講，甲訴訟的活動停落來，就是照因的意思行。面對抗爭，香港政府的態度同款是大真嘅，示威者嘛無得驚，唱聲講13個繼續三罷行動。記者綜合報道。香港警察用槍彈示威者，總統蔡英文在透早也批評香港政府，講要回應人民對自由民主的訴求，絕對唔是用槍支來做回應的。行政院長蘇貞昌也講，香港警察的做法是大家看現現，中國統治就是安尼在對待人民，香港的一國兩制50年無變，說是這款的改變。總統蔡英文12日出席中科院50周年移橋活動，表示中科院除了是國防產業關鍵的研發基地，嘛是推動國防自主的指標。希望講未來增加武器裝備家己研發、家己製造的比例。面對香港反送中8億警察甲示威者大受傷，嘛推出講市民去用放火燒掉。蔡總統是批評香港政府不應該用槍支回應人民的訴求。香港政府回應人民對於自由民主的訴求，絕對不是以子彈來回應了，應該是更誠懇的來思考人民的訴求，跟人民溝通。
蔡总统呼吁香港政府应该用对民主自由的承诺来回应香港人民。行政院长苏贞昌嘛认为，香港警察对手无提武器的人民用枪来弹，真正是让全世界拢咧注意这件代志的媒体看甲硬气。嘛考说中国的一国两制50年无改变，就是这款的变。中国的统治下就是这样的对待他的人民，而且中国所承诺的所谓1国2制50年不变，就是如此的变。所以台湾人民，尤其在选举就要到的当前，更要慎重。唔那关心香港的情势，蔡总统想要拼连任，伊嘛要来杀政绩。12见证台湾第一座立法风场海油风电，伫咧苗栗龙凤渔港正式启用。蔡总统强调，讲台湾正在走向热恋国家，先讲向亚洲各国来学习，而且佮话讲2026年到2035年要达成10GW后一个10年热恋新目标，而且加速推出智慧电网，嘛要让台湾的热恋供应链变做国家队，来拼国际市场，变做亚洲热恋发展中心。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希望有美国留学背景的副手张善政代替伊12月去访问美国。不过张善政强调讲，目前是也无确定，要看国内选情。另外，伫咧昨暗，有香港警察对民众来开枪，香港议题有人讲是对总统蔡英文真有帮赞。张善政说讲，加分的效果更加嘛是真难分。香港警察11号传出对民众开枪，国民党副总统参选人张善政认为，港警在情势拥稳的情形下，应该要有责任。香港问题是不是影响选情呢？张善政讲，香港议题对蔡总统的加分效果已经无遐尼济。大家都讲说他捡到枪、捡到炮，对于我们是一个压力。但是我觉得他的这个加分，对于蔡英文阵营的加分效果，已经到了一个收敛地步了。所以再加分也只加个1-2分吧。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规划照重张善政有合美国背景，替家己12月访问美国，调向去华府为目标。张善政讲这个规划，不过要考虑选情。对我们选情加分的话，是一个正面考虑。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也要考虑到说12月嘛的选情的这个绷紧的状况，跟到美国去。两边要权衡一下，所以现在有在规划，可是没有100%确定。下甲美方政要也是交界见面，张善政强调也无确定，也讲未影响到李家芬访问美国行程，因为中选会28到2日受理总统大选登记申请，韩国瑜张善政要伫18早起去申请，登记后韩国瑜高雄市全国竞选总部有希望伫11月底成立。不过南洋内部却传出争议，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有意做的不分区立委安全名单。传出中生代要伫选后争夺主席大会，吴敦义表示，党主席有任期，3人来做，拢无意见。主席是由全体党员选出来的主席，是有任期的。我不知道什么叫做逼宫。吴敦义讲，做主席是责任，不是权利，也不是享受，爱为人民甲党员服务。2020大选，国民党不只有对手竞争压力，也面对内部争议。记者综合报道。亲民党在明仔载透早召开全国委员会议，真有可能会征调主席宋楚瑜来参选总统。另外，积极争取亲民党门票的国民党立委王金平，透早也伫立法院办公室召开临时记者会，宣布要退出2020年的总统大选。很遗憾，在参选总统的路上，金平没有取得最后的机会，要跟支持我的朋友们说一声拍谢。一直讲要参选到底，随着因缘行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10日临时开记者会宣布退出2020总统大选，也正式的退选是因为亲民党没有主席宋楚瑜亲身参选。宋主席说要再来跟我见面，但是后来李秘书长建议，他说还是直接通电话就好，所以通了电话，他告知我那么他决定参选。王金平讲，副手将来不是选项选去，要进入人生另外一个阶段，会继续支持理念同款的参选人。台北市长郭文泰对宋楚瑜要参选的消息无加做回应。参选也是人家的权利啊，这个我们也不能讲什么。你会支持他吗？那支持，等他这个宣布参选再讲吧。鸿海创办人郭台铭10日伫新竹亚洲科学园区协会国际年会表示，大选剩60天，有人看无任何经济政策辩论是吹大战。
看不到任何的经济的变化、经济政策的变化，看不到大家提出有效的经济政策，就都是一个关于口水的这样的选举，对福国利民的政策我们都看不到。郭台铭爱选民理性投票，不过郭台铭甲亲民党、民众党拢有合作，未来亲民党甲民众党政党票是不是互相抢着，都爱观察。亲民党按算13早起开全国委员会议，定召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参选，传出副手锁定政治素人，总统大选是不是第3组人马，到时阵就知影咯。记者综合报道。在今仔日有中国媒体报道，中国真济派甲台湾沟通，希望会当延长2020年旧历过年加开的会联机房，提供台商会当登记过年，说服台湾的民航局甲拒绝。面对着这款情形，有台商讲是有听到这款的风声，不过咱的民航局也否认这个报道内容，强调讲会遵照英国做法调查台商甲台湾学生过年要坐无人机的需求。为了要疏解春节期间两岸人民回乡的交通，台湾甲中国的航空业者拢会提加班机的申请，由民航局审核。不过国安局长柯国正则伊讲，差不多有10万名国人有中国的孤单症，会让看做可能会影响人心甲咱国的大选。中国民航网伫12报道，中国几路面向台湾沟通，希望延长2020春节加班机，和台商甲台生返乡投票。不过台湾的民航局是明确表示拒绝。有一些反映的一些情况，还有一些台商说，台湾的民航局可能这个去接触，可能不一定会释出来这么多，好像是政府不希望台商跟台胞回来投票。有台商讲，感觉是政府无想要因转来投票。而根据大企连锁单位优惠机票方案，是一边来回的机票。自中国转来台湾限定是今年12月27到明年1月11日，若要登记是明年1月12到1月25之间，也就是投票日期间爱伫台湾。对中国媒体的报道，将在台商拢伫咧讨论。并没有。其实两岸多年来已经建立了春节期间加班机的一个大家一个协调的机制，因为中国它限制了陆客嘛使得目前的一个定位也都还有。那如果还有需求，我们也会参考往例来办理。对中国媒体的报道，林佳龙是否认，讲因为中国限速陆客登记航班的机会也够有够，那真正有需要爱增加，双方会当用现有的机制来调。记者综合报道。为了加强咱的国防设备，打算要向美国采购66台 F-16B 战机。行政议会编编2500亿的预算，送到立法院来审议。行政院长苏贞昌在今仔日也带领国防部长兼德发到立法院报告。兼德发强调讲，新战机打算在115年会来交机，到时阵就需要107名有十足经验的飞行官。立法院10月底通过向美国采购66架 F-16B 战斗机的采购特别条例，规定这个军购的经费总共是2500亿。行政议会嘛通过特别预算案，送立法院来审议。行政院长苏贞昌早起去立法院报告预算案，立委关心交机的时间。国防部长颜德发表示，预计伫115年之前会当甲所有战斗机交了。113人2架，单座1架，双座1架，这个用来测试。那从113年开始，新的飞机就可以回国了，陆续回国，到115年66架全部接完。107年的产生，我们是从现在的第4联队跟第5联队，这现役的 F-16的联队，从成熟的飞行员里先抽调来编程。伫咧台美军事合作的议题面顶，因为上新的美国国防授权法案点出国防部长应该来推动台美交流，包括执行实战也有军事演习。立委关心采购新的战斗机了后，台美伫咧战术或者是执行面顶，敢会当真有效的连接。颜德发讲，因为中共的飞联机一年出海超过2000架，地点就伫咧台海，所以台湾会继续争取联合军演，也有伫美国基地联合训练。整个就区域的情势来看，中共每一年大概出海的海战巡的飞机，现在已经到1年大概2000架次出来，所以这个地心的威胁是与日俱增，包含航母，不管是环太在这块的人道救援，我们都在争取，能够台美也能够合作。
针对立规之疑，是安怎卖向美国来买 F-35的战斗机？颜德发表示 ，F-35唔是袂当买，是因为要等20年，即卖已经袂付啊，所以采购 F-16V 是因为敌军威胁，要赶紧提升战力，而且佮强调讲后手的维护运转的费用该精算。记者综合报道。1991年发生的拉法叶军艦弊案，在2016年刑法新制度施行了后，当当时的特侦组遂向法院申请，被讨回拉法叶军艦案犯罪所得到的钱。最高法院在日前裁定，允准没收这追查犯罪所得3亿外美金。北检也讲，这3亿外美金会透过司法互助来处理。经过28年，拉法叶干弊案上新的进展是最高法院裁准没收对定犯罪所得3亿外美金，差不多大894亿，其他6亿外美金发回高院经裁。1991年发生的拉法叶干弊案，迄当阵军火商王团坡甲迄当阵的海军上校郭立行被指控收回扣，郭立行2017年判刑确定，王团坡是93年监督出境。09年被台北地院通缉，2015年伫英国过身，留落犯罪所得加利息差不多9亿外美金。2016年宪法的没收新制度实施，迄当阵特侦组向法院申请没收不法所得，尾特侦组被裁撤，改由北检来办。北检伫2017年裁定没收王团坡出来人的9亿外美金，就王家伫巴哈马等9个国家考察的利息5300万美金，因为无司法互助被驳回。北检甲王家不服提控告，2018年高院裁定没收，上诉了后，最高法院裁定没收3亿外美金。业经最高法院裁定准许没收追征犯罪所得美金3亿1253万9913.44美元，本署将积极洽询瑞士等国办理犯罪所得返还事宜。北检讲，王家伫咧瑞士等真侪国家的几落个海外资产，都已经互咱方的检察官申请冻结核准。只要是法院裁定确定了，就当摕司法文件顺司法互助的程序，甲瑞士等国家办犯罪所得返还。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开7年的时间，桃园机场新的塔台伫咧年底要正式启用咯。这个新塔台，逐工会当应付飞行机起起落落1200航班。交通部长林佳龙在下晡也去到参访，也公开伊日前去体验做一工塔台管制员的影片。这个天线宽度65公尺的新塔台，是由法国团队设计，造型灵感来自野柳女王头。今年12月16日要正式启用，成为国家门户的新亮点。它整合了15种的功能，啊，那成为一个智慧的一个塔台管制员哈工作的一个地方。因为桃机区塔台是伫民国68年启用，已经40年啊。民航局统计，当年飞行机起降数量逐工差不多100台，即马已经超过700台。塔台设施早就无够使用，空间也无够，所以开7年起新的塔台，总经费12.7亿，有估到2030年，新塔台逐工应应付1200台飞行机的起降。航班资讯的整合，我们现在基本上用一个滑鼠点上去以后，我们刚刚看到了，可以看到它的机型啊，看到它的速度啦，看到它的目的地啊，来自哪里啊，我们大概都可以很简单的用一个。在以往呢，这些东西你都是要自己用纸本去找。交通部长林佳龙昨日下晡去新塔台参观，当时公开伊担任一日塔台管制员的影片。不过，互人遗憾的是，影片中指导林佳龙的民航局主任管制员李鸿明，11暗时因为大肠癌末期过身，享年43岁。正前方的这条滑行道叫做 N6，怎么念？台北艺术大学戏剧系毕业的李鸿明，因为热爱飞行机，自2001年考入民航局服务，也搁伫网络成立守护天空的温情人部落格，分享航管专业知识。伊生前捌讲过，这份工作就亲像青红灯，负责3D 空气指引飞行机安全飞行。对伊的过身，未少网友表示哀悼，也感谢伊这20年来一直守护台湾的天空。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最近一个本土天狗日的病例发生伫咧凤山，也因为着病的人常常去丁清湖运动，卫生局也去找探病网，却发现讲有规定的探病网伫遐。卫生局也表示讲，这个丁清湖是水源区，袂当出药啊，因来用猎网顶甲其他方式来处理。
孙建华搁一届来发现过水池，还有斑纹的躯壳掠蠓仔，确定讲躯壳内底已经无蠓仔。这个所在是高雄丁青湖，最近一件本土性的天狗热确定病例，直直来丁青湖运动。卫生人员拄确诊的测试开始，连续6天做脱白蠓的密度调查，发现讲脱白蠓的指数是真悬，像过集水井、水族箱，还有航坝区的一寡无爱的玻璃管内底拢有水栖，而且大只的蠓仔嘛掠到真8只。水源的保护区没有办法进行化学防治，那因此我们以人员以扫网的方式来监控。那在这一段期间呢，我们总计捕获到雌蚊84只，那在雄蚊的部分20只。真8只的蠓仔内底有8成拢是母的，会食花。毋过丁青湖算是水资源的保护区，开放区域无法度使用化学防治。卫生局敢若会当地会使插电的区域内倒掠蠓仔机，嘛开7张罚单。不离个卫生局强调讲，罚钱毋是重点，是要互管理单位家己会当分好清楚责任的区域，而且继续派人来拼拓白源。我有感觉啊，大家拢嘛足注意的，即马出来咧运动的人手拢有套迄落防护罩啊。有，买嘛是较济啦。伊蠓仔有时间性，你接近黄昏的是较济，种较无。民众讲，为着避免去互蠓仔家会使用蠓仔水，毋过袂因为安尼就袂来丁青湖。水公司嘛表示，卫生局的要求拢有加强来摒扫，毋过这波监测，卫生局预计在等到11月底，无新的个案传出来，才会当解除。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高雄的仁爱和平商城，一片海沙厝建筑，伫咧这几日啊，阁有天崩落来。目前有超过90%的居民愿意家己办理都市更新，所烦恼量积率无够分配，甚至有的居民是经济弱势，恐惊无法度负担都更的费用。今日在社区内底，会当看到公园外壁话避开，更机已经走出来，上严重的装备已经全部放弃。真侪外口拢有大铁档，就惊讲若是无细日，会有太阳还是庄仔角落落来伤着人。早上6点半，全部那个阳台全部都掉下来，整个掉下来。好在人没有在那边保，就被打死了。这座海沙厝的社区已经有40年的历史，海起的速度是愈来愈紧。这礼拜才有住户险去天崩的阿妈头落来伤着。社区讨论推设都市更新1年外，希望讲改建做安全的大楼。目前意愿调查虽然已经超过9成，毋过进度也是卡掉的。都跟一样，条件也差不多一样，但是就是说看中央政府能把这个奖励的条件放宽。即大家嘛拢共款，拢是这种低收入户较济啊，对。啊，你若讲叫阮贴，啊，就到最后就懵大。经济较弱势的住户来要起10-8万的都更费用，社区是住3用地，容积率才干那240%。辅导都更的团队嘛，烦恼讲新大楼连分互原本的住户都无够，而且可能会找无建商来合作。民众说都更后这个容积不足其实他在提都更计划的时候，也可以并同提出都市计划变更的申请。好，那这个部分有涉及到都要变更，我们会协助提送到都市计划委员会来办理这个程序。市府认为，即卖建筑甲都更法规有真侪奖励，容积率差不多会当到奖励的2倍。若是佮加上做伙进行都市计划地目更新，拢会当早一天来搬离开这座危险的社区。啊，毋过都更学会佮较希望讲，政府买当斗3天弱势住户互因贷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做伙来看福真。伫咧法国甲西班牙南部之间的交通车路，伫咧11号500名加泰隆尼亚分离主义团体支持者占掉咧，交通是袂顶袂动。另外，伫咧巴塞隆纳的市中心暗头要组织几600人要声援因的行动。这个团体因的目标是要向国际来发声，希望西班牙政府会当甲因来对话。连接法国甲西班牙南部的 AP7 公路，11号示威民众用几60台车甲路挡挡掉去，差不多500位的示威者，大部分拢伫咧西班牙这边的拉洪戈亚市的边界，有一寡是遭到法国的地盘前做抗击。法国出动顶部警察，将因赶转去西班牙的边界，双方发生屠杀的冲突。为了公路的双向交通，一早起拢袂顶袂动，到暗时一个几60台自法国载物件要去西班牙的卡车，被踏伫咧 A9 公路的边界。Estaba en la cola y de repente paró todo. Y aquí estamos, mira.
He avanzado desde entonces he avanzado creo que 100 metros. 发动这项示威活动的是加泰隆尼亚分离主义运动的一个好名叫做民主海啸的新团体，因用加密通讯软体 Telegram 向支持者发消息，讲这场运动是为了要向国际发声，要让西班牙知影自来弹是唯一的解决方法。No estamos preparados para 3 días, que en principio es lo que tiene que durar. Hemos traído comida, sacos de dormir, tiendas de campaña. Bueno, eso básicamente. 西班牙最高法院伫咧10月中以煽动叛乱的罪名，判9位加泰隆尼亚分离运动领袖9年到13年的徒刑，引起一寡街头的示威。定咧8日的国会大选，总理桑切斯领导的社会党赢，不过主张分离主义的极右团体声行党窜升到第3大党，引起加泰隆尼亚市民的注意。首府巴塞隆纳的市中心街仔路10月暗时有几多百人伫咧声援民主海啸所发动的抗争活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叙利亚内战当中，伫咧做人道救援的组织白头盔发生不幸的代志。协助训练白头盔的共同创办人梅勒苏里11号发现讲，伊死伫咧土耳其的街仔头。土耳其警方初步认定伊是跳楼自杀，又风声讲伊是被抬死。罗西亚外交部伫咧前几日也捌讲，勒梅苏里是间谍。英国驻联合国大使也否认这项指控，电到呼吁土耳其政府要对这件代志进行调查。警方伫咧案发现场由封锁线，叙利亚民间救援组织白头盔创办人勒梅苏里，土耳其时间11晚，被人发现倒伫咧伊斯坦堡因徛街公寓的门口，头甲脚有正侪所在骨头断去。因为代志发生的前后无人出力公寓，最有可能是跳楼自杀。Sabah 9 gibi işe geldik ve arkadaşlardan duyduğumuz akşam geç saatlerde burada sesler çıktığını ve kimisi intihar diyor, kimisi oradan biri aşağı attı diye söylentiler var sokakta. 48岁勒梅苏里4年前甲牵手搬到土耳其，伊本是英国情报机关军情6处的军官。2014年创办叙利亚救援组织白头盔，训练志工组救援队。伫叙利亚内战期间救真侪受伤的平民。2016年协办大英帝国勋章，同一年白头盔也被提名诺贝尔和平奖。Now in March 2015, there are over 2,500 volunteers with Syria Civil Defence that work from 96 different civil defence centres, and in the last 2 years, they've saved over 15,250 lives. 白头盔讲，目前有超过3000位志工，自2014年成立以来，已经救助超过10万的平民，252名队员伫咧执行救人任务的时阵牺牲，所以西方媒体来看这是人道救援组织。不过，叙利亚俄罗斯政府是认为白头盔是恐怖分子，是西方国家把握叙利亚政府的舆论工具，也甲介达等恐怖组织有密切的关系，也个自导自演迄一寡假的救援影片。资金拢是来自欧美国家。就伫勒梅苏里过身的前几天，俄罗斯外交部伫咧吹背推文，讲勒梅苏里是间谍，甲恐怖组织关系正密切。就英国的驻联合国大使皮尔斯是讲，勒梅苏里是真英雄，希望土耳其政府对这个案件做详细调查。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校园一再发生有人开枪的事件，总统川捌提议讲校园爱有枪，互老师甲职员会当保护学生，却引起真大争议。伫咧俄亥俄州有一间高中大声实力教师小组，经过训练了后，因要用枪来保护学生。目前也已经有15个州批准学校设立类似的组织。俄亥俄州雪尔比郡郊区一间小店高中办公室有红缎衫，艾比巴甲指纹剑拍开保险箱，内底有9毫米克拉克手枪甲枪支。校园内一定受过枪击训练教职员，自发组成快速反应小组，准备伫凶手创日想要大规模伤人的时阵，比警察搁较早一步反制，减少伤亡，搁用有合作的效果。I believe it's one of the most proactive steps we can take. So if you're waiting 3 or 4 minutes for the police to come, you're talking a lot of deaths and a lot of injuries.
这老师反映小组经过警方20点钟的培训了后，每个月还佫进修。另外，有特殊的筛选机制，比如讲进前有成员才来协商离婚，就马上为小组长除名，无权限佫提入清，这被生活上的变动甲压力造成意外。学生讲，知影校园内底有清，有老师会保护家己，较有安全感。有家长认为，伫这性起暴力泛滥的世界，囡仔必须接早理解，爱有准備，才袂拄到代志，唔知要如何是好。School districts were a soft target. I've always felt like that if you made it a harder target, then crazy people that want to go do stuff like that will look for a softer target. 自2011年18人死亡的桑迪福克小学枪击案了后，校园安全一直受到关心。去年佛罗里达州阁发生伤亡惨重的校园枪击案，川普总统推文主张校园课程和受过训练的教职员保护学生，引起高度争议。网络上有反对校园武装加枪击暴力的大文。经济处长表示，教育知识和学校资源去辅导情绪甲精神问题，这是上好的武装。如今虽然有10个州批准校园课程的相关措施，不过也受经济州主张加强管制，和军警临时教育者使用特定武器。记者综合报道。因为日头会学运判决台北市警察局需要国赔，推警总会在今仔日下晡号召群众上到街头要声援警方。一群人对台北地方法院要行向行政院，也讲要学日头会学运攻占行政院。想袂到一寡退警却想要冲入到行政院，现场虽发生冲突。行政院门口为3站依然无法度阻止退休警察想要创击，现场爆发冲突。过程中有人奋斗送医，上百位退休警察不满太阳花学运，台北市警察局必须国赔。10日下晡号召群众挂喙暗行上街路声援警察，表示要学太阳花学运的模式，攻占行政院。家己注意的是，带队行伫上头前的是一阵穿制服的现警警察。有一些现职警察人员在休假当中北上到我们现场来参加抗议，中阶、低阶的警官、警察人员跟我反映，他们咽不下这口气。警方唔敢大意，为破坏路到爱国西路、中华路部署大量警力，现场有各县市的退休警察不满太阳花学运期间，警察依法执行公权力，结果是后被提告。对法院判决结果表示震撼。由退休警察总会理事长金介文将定情书交予台北地院了后，马上转往攻占行政院。我们是依法行政、依法执行驱离那个现场的群众，我们不分什么党派，但是最起码他也是依法去执行这个公权力。他连我们警察正当的执行职务，他都要欺负。他说不符合比例原则。退警总会无承认这摆行动是政治操作，强调太阳花学运有200多位警察受伤，结果是前行政长林全却对民众提告，最徛出来力挺，佮呼吁在场警察行使退避权。台北地院表示会依定时处理，针对这摆抗议行动，行政院进前回应无表示意见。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伫咧明仔载要公布不分区立委赢盘。也另外，本地要在屏东地区选立委的洪兴珠，在今日宣布讲要来退选。伊退选的理由是总统蔡英文亲身敲电话予伊真心受到感动。正式宣布退选，洪兴珠面对媒体，讲到昨晚查某囝敲电话予伊时阵就目眶红，因为无用选举，真久无敢出来人见面。洪兴珠伫10月底才讲，伊要退出民进党参选立委到底。不过，正半个月，伫10日突然间宣布退选，因为总统蔡英文有打电话予伊。他非常的诚恳的、恳切的，希望我可以以大局为重，所以我就同意了。话讲甲正班，讲到希望会当做家己时阵，搁流目屎。进前伊讲。参选到底唯一的变数是伊的孙仔苏定清参选，伊就袂选。不过，即马是毋是代表苏定清确定要选，或者是日日无分区？伊讲也袂讲到。就想要争取连任的现任立委张家炳是讲，这是正好的发展。
我觉得这整个决定是乐观其成，而且呢，对于民进党的目标，总统连任、国会过半有正面的帮助。苏总统连任办公室嘅政绩，总统确实有敲电话好有团结。对牵手退选，立法院长苏嘉全发新闻稿，讲感觉欣慰。洪兴主持讲，家己嘅竞选总部甲辅选人员将会转做小英后援会全力辅选。记者综合报道。咱讲面册，也就是 Facebook， 要来推动广告透明化，在今仔日开始，若准备伫咧台湾地区要看社会议题、选举甲政治相关的广告，就必须爱先来完成授权的程序，而且爱显示是谁出钱买广告的相关资讯。手机已经是大家得到资讯的主要来源，不过如何判定大部分是分享、倡议，也是有目的操作社会评论。很容易就可以发现的，因为你可以看到，例如说本来已经有比较多赞数，或是有比较多追随者的人，然后呢，你就看到他们的账号好像开始出现一些，就是你可以看得出来一些政治倾向，难免会有带风向的问题。社群媒体面册是毋是左右选举，是近年来世界拢咧关心的议题。面册为今年6月起，伫全球推动广告资讯透明化，甚至宣布台湾也纳入广告刊登政策当中。社会议题、选举或者是政治的广告主，必须先完成授权证书，伫广告加注出资者免责声明，佮显示出资者资讯。面册也加入检举机制，假使受规范的广告主无附免责声明，用户应提出检举，并且严禁止刊登。比如点击总统撰文的粉砖，有资讯透明度的页面，佮去广告档案库，就能看到牵涉选举无免责声明被撤下广告。他的做法、想法是好的，可是他必须小心3个东西。他第一个怎么样？要避免造成匿名言论的消失，这会造成恐惧。那第二个是他必须界定好什么叫政治选举广告。这个界定清楚，大家才有个条理因为选举广告可以管，但是单纯的政治倡议，我们多少民间团体都是常常在做这个事情，这算不算政治广告？学者认为大方向是好的，不过也建议面册明确界定什么是选举政治广告，言论自由的判断操作方式，都应该受到社会检讨调整。记者综合报道。台大风险中心在今仔日公布启动长期能源转型报告，也讲台湾若准备来能源转型是真大的挑战。学者推算讲，台湾用电的计数，甲气候变迁以及着空气污染放入去算，外部成本会超过3000亿以上，也代表着电钱尚无爱起5成，才会当反映成本。极端气候影响全世界，一直来发生天灾。各国政府为着要表现出减碳的决心，来签巴黎协定，希望讲甲全世界降温控制伫摄氏2度以内。台湾虽然无签协定，不过嘛已经完成温室气体减量甲管理法的立法。不过台湾减碳的进度是啥款？台大风险中心观察，唔拿时间去签到，而且佮干那做一个形式尔。行政院都有一直在施行所谓的温室气体管制计划或管制方案，事实上第1期已经完成了。但是我们都严重 delay， 第二，除了严重 delay 之外，其实都是各部会都是做形式主义就是说填资料台大风险中心12日发布具备台湾启动长期能源转型报告，而且指出，目前台湾所面对的关键挑战是能源计数伤低，所以若是甲气候变迁还有空气污染所造成的影响用钱来算的话者，因为电力所产生出来的外部成本就要到3000亿，代表讲电价必须要起5成，才会当真正反映出成本的部分。一度电要反映外部成本的时候，就要从现在的2.6块，要再多增加1.3块，要降到将近4块左右。呼吁政府必须要以明年3月的时候，在这电价审议会为一个目标点，在那个审议会上面的话，努力推动电力价格的合理化。风险中心呼吁政府应该成立气候行动队伍，而且参考英国制定更较上位的气候变迁法。若是最近台商回流，风险中心指出，政府已经甲2025年的供电预测提悬300亿度的电，可能会互小土炭的火力发电量伫未来降幅约5%。唔但对减碳无帮助，而且佫有可能互转型的时间来前着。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鼓励农校的学生日后会当投入农业，农委会打算讲提供对农校毕业的学生有2年的投薪农业准备金，2年是72万。
不过学生的意愿是无悬。有农校的校长建议讲，把钱投伫咧有意思、想要做事的青年农民。青年农民也讲，创业初期若准有基金，会较安心寡。学生伫咧实习农场内底进行参与管理的课程，无论是白皇帝或者是夜景，拢是课程的内容。不离个向问到讲，毕业了敢想要做事，会当拿到2年72万的补助。问因敢是愿意投身农业，学生表示无啥愿意。不愿意，因为这是我想要往景观方面走，但是我现在学的还不够多，我想要再更晋升。我可能会不太愿意，因为你一开始毕业你就要先在这里2年，然后。如果有时候做完2年，你可能就没有机会再进入大学去赔本，可能会大于那些收入这样。烦恼讲做事了后，就无法度继续读册，嘛烦恼讲生业无法度增加价值，是学生惊吓的代志。武丰农家的校长是指出，这项政策的补贴应该要用伫咧有想要做事的少年人身上才对。有农业背景的孩子愿意返乡去留农的话，那这一笔钱是非常重要。没有农事的背景的这些学生呢，你这一笔钱来讲的话，坦白讲是远远不够的。补助的对象的时候呢，能够用到真正需要的人身上了。新社的青少年农民是指出，投入去产业初期，若是有这条钱，会当更较安心来做这个代志。以我那时候如果有这样的支持的话，我相信一定会更好啦。因为早期因为这种风险太大了。根据农委会估计，农业欠工一年超过26万人次。台湾农业学校高中只敢若超40间学校有农业相关的类群，总共6000多学生。台湾农业有欠工、欠钱、欠地，还佫有行销的4大难题。要有青少年想要做事，必须要看得到愿景，还佫有未来。农委会投身农业准备金，感谢当家钱用伫咧需要的部分，政策的设计就特别重要。记者综合报道。中华的蜜蜂洋行伫咧2018年6月由中华文化局公告做历史建筑，不过这款的身份敢若延迟1年多，因为所有权人提出行政诉讼，1审、2审文化局拢败诉。最高行政法院在今年10月17已经撤销蜜蜂洋行的文书身份，文化局甲文书团体拢烦恼讲，这款的判决会害到文化资产真歹保存。怪手甲已经拆落来的砖仔、厝瓦甲材料放入去清运车的车后斗，这搭是捌互中华关文化局公告做历史建筑的蜜蜂洋行。不过最高行政法院伫10月17撤销公告，但蜜蜂洋行已经不是文化资产，所有权人会当动工甲拆除。它主要理由是，这个当初审议登录的时候，这个建物已经不存在了，所以他们认为将来这个修复困难重重，而且他们认为这个修复好也是新的建物，它有具有这个历史价值的部分可能有待商榷所以判决彰化县政府这边败诉。2016年12月，蜜蜂洋行获提名做历史建筑，进入文化资产审议。1月日过，所有权人宣言要甲拆除，文化局随甲蜜蜂洋行来做鉴定古迹。伫2018年6月公告做历史建筑，不过所有权人不服，提出行政诉讼，1审、2审。文化局交败诉，蜜蜂洋行历史建筑的公告互撤销。文书团体烦恼安尼判决，会互文化资产愈歹保存。如果照这样的状况，未来会不会大家一被列入就强制拆除，不想要被列入就拆光？事实上，我觉得这个必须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谈，就是说台湾的文化教育事实上一直没有被深耕下来，老房子一直被认为是阻碍。中华关目前也有未少文化资产，当地甲所有权人拍官司。文化局烦恼未来若阁有建筑放来做文化资产，所有权人会有样看样，无顾处罚，嘛要甲建筑物拆除。中华关文化局认为这款问题地方已经无法度处理，望文化部就这条案讨论对策出来。记者中华报道。中华公路因为风景水，也真侪人去行搭，有人的所在就粪扫出现。林管处甲大陆国家公园管理处要来净山，而且阁爱找真高爬岩啊、爬山壁的高手来做志工。伫咧千山峻岭之间爬悬爬低，想袂到一日就捡到300公斤的粪扫。为着要捡向登去山块粪扫，攀岩选手将扫啊把握好势，落去20公尺以下山坡，在真危险的所在清出300多公斤的粪扫。震撼的是，竟然阁有一寡家电。
分了以后才发现，就是实际上面就是有一些像不会出现在那个地方的垃圾，包括就是像印表机啦、安全帽啦，甚至像有一些相机好像也有捡到，类似这样子的，就是跟基本上觉得应该不是会出现在那个地方的一些东西，还有像烤箱这东西都有被发现。根据台管处的调查报告，国家公园内的合欢山、大雾岭未少所在，定请民众停落来看风景，无公德心的民众就甲粪扫弹落去。台管处虽每2个月有清一摆，不过这山开粪扫，该当挖口攀岩选手来清除。他们这些攀将平常都是有专门做训练的，那这工作是非常的辛苦，所以这边会游客不可以把任何的废弃物任意的丢到山来，而造成我们这些清洁人员的危险。有民众建议放粪扫车，台管署讲国家公园执行粪扫不爱落地政策真侪年，因为山区有高下边粪扫才袂当放，林管处呼吁民众若是为粪扫内底发现相关个人资料，会当依照森林法第43条罚6万到30万块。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地上出好米，不过在地居民所啉的水，拢是矿物质较力悬，啉起来无遐顺。自来水公司特别开5年的时间，另外找新的水头。规个地上乡有98%以上拢按水讲，在今仔日总算会当啉到好啉的水啊！地上乡的自来水普及率有95%，不过民众甲地库拍开，下口一站白白石虎坐底。水道头顶头要卡一件白白石虎，这是当地用了57年的自来水。真侪民众讲，这种自来水啉起来气味无啥好。就给它开以后，给它沉淀，再装进热水器，那就热水器就不会卡舌味啊。自来水公司开5年5000多万，完成地上乡新的慢条子供水系统，11月12正式启用。新的水源、新的管线，经过检测，水的定度自本来1公升240到290毫克，降到150到180毫克，酸碱但是中性，符合国家标准，啉起来也较顺水。自来水公司讲，100到111年，每年拢开1亿外改善全台湾的自来水，希望让提升品质。我们试看看啊，也改善可以，我们就用自来水啊。希望说也能够将这些使用碱水的部分呢，来改喝我们的自来水。我想这样对于这个普及率的提升，可能会有最大的一个帮助。自来水公司讲，即马全国的自来水普及率超过93%，不过台东地区较低，差不多是82%，可能是偏远甲山区的部落大河较侪，较无好接管。不过若部落当季，自来水公司每年都会编1亿外的接管预算，会全力协助接管改善水质。记者综合报道。高龄化社会的台湾未来中照的需求一定会变真大。江建议也开发一款 AI 录音陪伴机器人，有面部辨识，也会当陪伴时代来做伙，甚至跋倒的时阵也随去甲人通报，避免意外来发生。触发紧急电话。老大人伫厝内跋倒，机器人第一时间就侦测到，随卡手机通知厝内的人。平常时嘛会当陪伫老大人身躯边，阁会当分析健康的假设。这款由江建议研发的机器人，对未来居家照护有真大的帮助。跌倒的行为把它分成4种姿势，人形的姿势：站、坐、倾斜、躺。侦测出来的准确率还不错，就是跟国际评比74% 的话，我们可以到达86% 的准确率。唔那安尼，同时伊阁会当利用 WiFi 信号技术，让老大人唔免穿任何器材，就会当侦测到在困的时阵断气的频率，来掌握困眠的品质跟状况。能够关心说，这些老人普通的生活状况怎么样，然后去通知他的子女，然后让这个子女或者他的朋友可以跟老人有更好的互动。阁有一领智能穿挂系统的运动衫，利用加州坡电刀促进血液循环。衫若是垃圾去，嘛当直接落水来洗。以上2项产品拢得到2020年美国消费性电子展创新奖，互台湾创新的技术伫全世界拢看得到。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的中山工商在今仔日是改制了后45周年校庆，全校有8000多人做伙来唱军歌，来祝福学校生日快乐。8000多人较正无进场，动作整齐来唱军歌。
昨日可是中山工商改制了后45周年的校庆，为着这次学校嘛找来全校的师生做伙来翕开箱照，展现学校无同款的特色。蛮特别，就是学校第一次有这样子的活动，全校一起参与，就是很壮观。中山师生9000多人是国内少数受叫囝化冲击较低的高职。学校表示，除了是伫个学生读册时阵，就帮助因得方面发展，纪律化的管理更加是主要的原因。纪律就是一个学习力，那生活教育、品德教育其实就是学校的这样的一个核心价值。本校的愿景就是实现一个伟大的学校，满足所有的学习者的心愿。那这个部分刚好也呼应孔子的教育理念，有教无类。教育部统计，少囝化予高中职学生一档平均减2万到3万人左右。中山工商虽然是私校，嘛捌因为学生只剩67个人，来调整着办校的方向。等等，互学校伫这波的影响当中冲击上细。记者王刘婷、陈显坤个报道。今年这大学3年的谢殷如，甲伊的青创团队用一个戏剧游戏，在国际比赛顶头得到2等奖。桃园的青年事务局也协助因到日本，讲合作的工作，要互世界看到台湾 VR 的实力。加入适合院，雄雄种出过来的查某鬼，大家紧使用配备，甲查某鬼拍死。大家伫这个 VR 的装置，规人就进入虚拟的世界。这个游戏合作适合院 VR， 无尽深渊，好耍又个刺激。设计者是桃园市青年事务局和联华科技大学新创团队爱奥特多媒体工作室的少年人所开发的，希望让体验者透过这个游戏展开斩妖除魔的旅程。有一位富有人家呢，他住在这个四合院里面，然后就是因为一些外地人啊，然后带了一些就是诅咒的物品，然后来到这个村庄，然后不小心把这个诅咒中的魔物呢，就是散发出来，我们就展开一个斩妖除魔的一个道路。设计者延续进前，在台湾适合院的文化，这届更加增加更加多除魔的关卡。为了进行游戏的测试，设计团队进驻伫咧桃园青年事务局所成立的安东青创基地，运用虚拟实境的显示器来测试作品。更加伫咧2019年青沙杯全球虚拟现实内容大赛，150组的团队内底摕到2等奖。这个作品其实它也还没有完全开发完成，所以我们预计是会先把这个作品开发完成之后，再去想下一个专案到底是什么。设计虚拟实境游戏，唔但要有真好的合作团队，更加需要时间，也够有耐心，一直测试，才会使让大家有上届真实的游戏感。所以来青年事务局会协助青创团队到日本来敲合作的机会。台湾 VR 设计团队有希望会使进入国际市场，让世界看到咱台湾少年人的潜力。记者综合报道。屏东内埔的吴文志，伫咧2年前，因为伊的身体有故障，放弃科技公司的膝头，回到故乡种田。伊用有机的方式，伫咧园仔内面饲鸟仔、食海棠，也种出天然佮好食的番麦水啊。家拄收落来的番麦笋被互开，青也有真侪水分。吴文志伫咧屏东内埔种植已经6年啊。顾番麦笋那亲像是咧顾囡仔同款。伊讲番麦笋1年4季拢会使收成，只要伫咧适当的时间也有机肥，种出来的番麦笋自然就会真清甜。一般外面的玉米笋的话，它都是已经剥好了，然后放在一个那个保丽龙盒里面，所以它的口感看起来是很干柴的，因为它很容易就是水分会蒸掉。然后我们的玉米笋是整只这样带壳出货。就不，外面只剥掉1-2叶而已，所以它整个甜度跟水分会直接锁在里面。伫咧吴文志的温室内，三不五时就会使看到青猪仔四界行大的形影。伊也搁伫咧温室4颗粒啊，种咸姜啊，防止鸟鼠也搁有蛇入侵。这是伊坚持无要除农药，用生态平衡的方式种植的理念。如果虫害进来蜜蜂温室的话，很容易会造成没有天敌，然后会在里面泛滥，所以会在里面养了就又补一些绿血眼放进来，然后让它在里面帮我们当24小时的帮手。养尊吴文志是伫科技公司上班，后来伊的身体出状况，转开始做农，开30几班起6间网室，成功用有防虫害的方式种出天然又够好食的番麦笋，这也是伊成做一个做事人认真打拼的成果。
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渐渐在变化，出门就要加套一领衫。明仔载气象，咱来详细看。北部地区对17度到28度，中部地区对17度到30度，南部地区对20度到30度，东部地区对17度到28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8度到29度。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您收看 AM 新闻，我是嘉豪，马仔同一时间咱再会。